深刻的话题。话题其实谈不上深刻，其实生活当中科学就跟我们在一起。那我提的这个问题其实很简单，在你们的生活当中，你认为对你免疫力提升最有效的食品是什么？刚才我提到了，就是比如说蔬菜，谁排在第一名呢？谁答对了？呀、yeah, ，他答对了。好，那位女士，回答正确吗？正确，因为其实我们生活当中每天吃的大蒜，它的抗氧化活性是 number one 的。这就是为什么在以前第一次的，那个在温州，在那个欧洲的那个瘟疫。那么呢，其实大蒜也是起了最主要的一个作用。好，请这位女士上台领奖，由我们 James 李俊李经理为这位女士颁奖。好，请这位女士上台。好，我们在舞台中央合影留念。好，请我们的专家 ACPN 专家来提问我们第三个问题，也是我们有奖竞答的最后一个问题。